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曲奇蛋，有一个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。好，一包小糖果，小哨子，小汽车曲奇蛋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小铲子糖，大白鹅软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妙可蓝多奶酪棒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毛毛虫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